请开始吧。对啊，没有错。哈哈哈！帅帅 ，Hello everybody，我是青春无敌美少女阳光可乐，今年24岁，差不多要。我是子杰，哎，这样短啊？就这样短。你好短哦。喂，今天听说是我们有一个任务的，是。那个郭坤耀啊，Herman 啊，啊听说他每次来这个菜鸟厨房，好，我们今天要说他什么叫做真正的菜鸟，这个叫负负得正。你对自己的厨艺有没有信心？有，我算是 Central 啊，Central side 的 Gordon Ramsay。你是说饶子杰吗？饶子杰吗？饶先生吗？他除了长得有点像周杰伦眼睛啊那个方面，然后唱歌 OK， 他会煮的咩？我搭档今天来，代表就是什么？代表就是我要改他，我要教他怎么样呈现一个完美的一个 dish。我们有 first aid， 还有 hydrant。Obviously 不是为我准备的，是为我搭档准备的。所以你要有一个 safety officer 在旁边，那就是我了。Today we want to cook 樱花虾饼 is from at this， 所以非常感谢，期待我们的合作吧 ，Let's go。4颗咸蛋黄 ，OK， 应该这个就是咸蛋黄。我们拿一个碗，对不对？这个可以吗？来这个。对，就这个。OK， 我们一起分工合作比较快啊，只要蛋黄而已哦。哇，那个蛋白很新鲜的感觉呢。哇，看到很想吃粥嘞。还有不滋的感觉。对。50片咖喱叶，大概4串，这样哦。OK， 接下来是20克的干樱花虾，哪里有虾？哎，啊？干樱花吗？这个不是小米咩？那干樱花听起来像。OK， 是不是需要搅一下啊？不是全部打在搅的吗 ？OK， 好。OK， 接下来呢是，你们要先看一下那个 method 先吗 ？method 是什么？做错了咯。哦，我们没有看 method， 我们只看材料，然后我就以为是顺序这样放进去。把烤箱烤到180。我完全没有管烤箱，烤箱烤到180。准备一个大烤盘。谁把材料放在第一面，应该把做法放在第一面。这个是刷一刷的错。Say what？ 烤到180。你没有开电？还有啦，开电吗 ？Oven 烤炉混合 mix。为什么混合？应该烤吗？把这个撕掉，因为可能它这个阻碍住。还在呢。1 hour later。他要给它热嘞。哎，热哇哈。OK， 那就是个翻热。预热。对，哦喂，来热啊，预热 ，yes。 Day 2。 Hello。 Can you start now？ 请开始吧。对啊，没有错。哈。哇，你吓到我了。 3 days later。 OK， 好了。好，下一个步骤。把咸蛋黄放在一张铝箔纸上，轻轻搅碎。咖喱叶平均的摆放在另一张铝箔纸上，然后再把樱花虾也平均的放在另一张铝箔纸上。可是我们这里又有带一点咸蛋黄跟一点那个虾，但是没关系 ，OK？ 没有错。我们不在意过程，只在意结果 ，OK？ 没有错。好，来放进去。 OK 的，很聪明一下哦。啊，当然。可是他还是不会耶，他没有。它会这样子慢慢就烘焙了。你会吗？一定是这样啊。20 minutes later。哎，刚才明显是一个错误的示范，所以我们再做一个正确的示范给大家看，因为你们不会用。 OK， 多吹。OK， 好，继续。OK， 接下来呢，我们就是要把牛油和糖再中速的搅拌1分钟。牛油70克。你们要放个碗的。不可以帮我有重量。70克，我现在才8克哦。来，刚刚我的肺补下去。75。我吐了，可能。哎，刚刚好，来。1茶匙，把它煎。茶匙是什么茶？对，1茶匙1 teaspoon。这个可以吗？这个1茶匙，这个1茶匙，看你喜欢吃多辣。没有错。
把它们放凉后，把它们都切碎。来，不要讲，切碎。哦，刀，先切碎。不可能，你不可能一片一片拿起来剪。没有啊，你就拿几片这样，就可以了，是不是？行不行？ OK， 现在我们就要把2种面粉、盐跟搅碎的咖喱叶，还有虾和剩下的蛋黄都倒进去。然后之前你看，人家在工地做工这样有那个灰。哇，很感动，突然间，对好像是我们自己的 baby 跑出来了这样子。好，看好。好，放进去20分钟。好。 A few moments later. OK， 来，我们一致回答，觉得会不会成功？1、2、3，会！马上来揭晓。我们在烘的时候，对，那个味道已经哇，扑鼻而来，太香了。而且我们每个这个饼干都有名字哦。我跟你讲好了，这个马是一马当先，没有错。那这个兔子呢，就是 Happy New Year to you。熊呢就是虎背熊腰。没有错。好，现在就是我们要试吃我们自己的成品的时候了。 OK， 话不多说，马上来。要一口吗？要，我们要为我们的这个作品感到骄傲。Cheers。 Cheers，1、2、3。非常的好吃，真的。你们一定会以为哦，把它先放开头，对不对？完全不辣，很香，很好吃。真的，出乎意料。然后而且它也不会那种很绵、很失败或者太干，它就是 OK， 真的 OK。它就是 perfect 啊，就好像你看到那个 Master Chef 会做一模一样。对，喜欢我们这支视频的朋友，记得赶快点赞、留言，还有分享，并且开启我们小铃铛，视频不漏看。拜。